给别不？ กินเบียร์ 往里试试来，往里试试。我问你说事情，你干嘛叫我กินเบียร์？投资1000万，在老挝万象开一个汽修厂，你们知道在哪里吗？阿布力图棍，马累，今天我们要去打个卡啊，来这里了。这地方真大。阿布力不知道。 สบายดีลูกค้ามาใช้บริการอย่างเจ้าล้างรถหรือเซ็กรถเจ้า 给别不？我问你说事情，你干嘛叫我กินเบียร์？开8044呢，过来有不？ หัวหน้าอยู่ด้านไหนเจ้า 缓一缓。 ไหนเด้อ 你会说中文？ 会说真漂亮。周总，新洲你好，你好。去海北茶，云南普洱茶，品尝一下。谢谢。啊，感谢周总。周总老家是哪里人？老家浙江温州，温州人闯海外的挺多的。出来时间比较早，我是70年代的，出来干汽修行业干了30年，那你是老大哥呢？这个行内混的时间比较长。怎么会想着来老挝这边办这个汽修厂？现在不是国家提倡的一路一带嘛，而且中老铁路也开通了，我们来这里比较方便，就机缘巧合下来考察这个市场，觉得这个市场还是蛮有期望的。目前修理厂投资了多少？前期投资了1000万左右，有20亩地，后期我们还准备投资，我们后面有个汽配城，大概有个60亩左右，60亩左右。那你们这个应该是算在整个老挝是最大的一个汽修厂。目前是修理厂来说，现在老挝是最大的，后面汽配城也是老挝唯一的一家。我们跟云南东部汽配城合作来开发的。这边是租地的还是说买地的？我们自己买断了，自己买断。那可以说是在汽配领域算龙头企业了。这个行业我们干的时间比较早，我们90几年就开始干这个行业了。一直在深耕这个行业，根据国家这个战略部署，一路一带，我们也想到看看机会，所以说就有这个底气跟信心，把这个项目干好。这边作为中国汽修的这种企业来说也挺多，你觉得竞争大吗？竞争说实话还是蛮大的，但是对于我们来说，我觉得还是有信心干好。那你们的信心来源于哪里？我们的技术跟服务。周总方便看一下你们的生产车间吗？可以。海北茶，我带你去参观好我们的车间，来去喝出普洱茶的感觉来个，家乡的味道。你看我们的车间，目前来说是老挝最大的。我给你介绍我们的厂区环境，在右手边这里是我们的美容区域，前面是我们的机修区域。现在目前我们上了9台举升机，正对面这一排是我们的生活区域，就是我们的厨房、宿舍之类的。这边左手边这边是我们上了2台烤漆法，2台烤漆法是定制的，专门可以喷水性漆的。隔壁这边是铜漆工板喷的工作区域，还有一台校正仪，我们还上了一台失能定位，还有这个轮胎步胎机。目前来说，这个设备在老挝都是比较先进的。还有我们的洗车区域。现在是下班时间了吧？我看差不多了，还差10分钟。这边师傅哪里的多？中国的是老挝的？大部分师傅都是国内的，国内我们自己的团队带过来的。我们在云南现在还有4个修理厂了嘛，自己团队带过来的。有小部分人，比如说洗车岗位、厨房阿姨，还有卫生岗位是老挝当地的。但是本地的这些客人，比方说老挝人、泰国人过来修车，你们这边怎么处理的？我们专门有翻译，我们有3个翻译，没问题，这种都可以解决。这边修车的费用跟国内相比有差距吗？我们现在的定价跟国内差不多，参照我们现在国内修理厂的定价体系来。现在而且打个比方说，注客漆在国内收400，我们现在还是收400。还有前期我们开业期间，我们的洗车都是免费的。洗车的免费啊？免费的。周总说了，过来洗车免费，只要评论区打一波免费洗车，点个关注，来这里都可以给你们做一个登记洗车服务。周总，没问题。开业期间，我们这开业期间都没问题，大家来体验一下。好的，只要是在万象周边城市的都可以来这里。这个位置也很好找的，就在万万高速路口上来，向东500米，很好找。吃饭了，我得在里面再吃个饭，走吧，去领饭了。没问题，自己煮的饭，简单卫生，大米啊。哦，可以 ，OK。这都是中国的调料。对，这个都是中国，豆瓣酱都是中国的。老乡，要是吧？单独的。感谢我们周总的分享，今天又是吃饭的一天。